现在新竹出发。啊？也是我说我们要出发了，走啊！走啊。然后多买一个包包，超级重。现在是3月14号中午左右，今天要跟幼林骑车去三义来个机车露营。今天要去的地方除了可以露营以外，还可以钓鱼。听老板说4到5月还会有萤火虫，而且这个地方平常也很少开放。我们好像是今年的第3组客人，而且包场。我们从新竹出发，走西滨一直到苗栗才切进去。今天天气不算太好，天色阴阴的，不过至少没有下雨。之后我们就骑进三义山路，转进小路。其实这边也离三义市区不远，大概10多分钟车程。到现场后，我们就开始搭帐篷、放装备了。因为今天我们包场，所以我们就慢慢来。搭好帐篷后，就先拿空拍机开始拍一下附近的画面。好，帐篷已经刚刚打完了，然后幼林去下面旁边的溪准备钓鱼，然后来看一下这边环境，这边环境真的很不错。那边应该是那个洗澡的地方，然后这边的主人是张大哥他们在帮我们洗一下，对，然后这边感觉有个座位区，然后下面还有溪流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到。下面还有溪，只是水比较少哦，有一条好大条的鱼。然后这边有水可以用，然后这边可以煮，这边应该还不能煮东西。然后这边有冰箱，然后厕所。哦，不是厕所，误会。然后从我们搭帐篷这边旁边这边走下来，风景超棒的。这边是厕所，从这边走下来就可以看到溪流。哎，如何？有钓到吗？钓到了，真的假的？好钓吗？好钓吗？不太好钓，你不能被鱼看到。哦，看一下。拿出去。哦，好大只哦！哦，很大只。哦，然后过桥之后，这边一样是溪，然后这边鱼比较少一点，因为没有那么深。然后一样一直延续。然后这边超深的，这鱼超多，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？然后这边比较没有整理，但是这边应该也是可以搭的，有一大片。哇，那是鸟吗？这野生动物很多。嗨，我飞走了。然后那边也可以搭，那边有一片可以搭的。然后这边一样还有溪。然后现在是枯水期，所以水比较少。到时候4月多的时候水会超多，听说水会比较多。然后这边会很漂亮，还会有萤火虫。哎，这边有一片可以搭，然后那边出去就是进来的入口。包场就只有我们，老板专门帮我们开的，老板人超好。
太小只了。OK，拜拜。嘿，小只的。大只的。刚刚钓的，里面有2只是幼龄钓的。就来看一下他们的厕所哦。看，这间哦，这间是上厕所的，蛮干净的。嘿，然后嘿，这间也是厕所。然后刚刚那个张大哥还特别帮我们从上面拿那个瓦斯桶下来，因为没有热水。然后这边是洗澡的地方。哦，对啊。赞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来弄晚餐了。这样就可以用了。哦，你好烫哦！你在干嘛？没有，它喷出来喷到我。跟你说这个不没哈。OK。好，1、2、3。哦，林大哥。哦，好多哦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大哥，这个不一样的橘子哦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啊，这是不好意思，我们一直吃免费的。我等一下再来做，现在弄饭。它旁边那个要小心了，我们已经有点火了。第一次煮饭，究竟会不会成功呢？你看，现在风这样子。这个你这样拿来吃，来，你这样吃，要不然等一下2个就不好吃。我们边吃边聊。反正我晚上就陪你们。没什么印象。就是鸡脖子。鸡脖子。对 ，OK。就是你养多少鸡啊？没有臭味。没有，你有闻到臭味吗？没有啊。对呀，对啊。我们的鸡不卖，是做鸡精。哦，鸡精喝的那个。对，因为 N 鸡的肉细嫩，不炒，不粗，骨头不好。哎，不是骨头，牙不好，脆皮，哎，不是骨头。真的看起来很成功。第一次煮饭。我们都来这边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没有啊，这个太少了，鸡翅膀。哦好，谢谢。鸡腿。太大只了，不用，太大羞大家。哎，我们这个是 N 鸡腿呢，那个跟外面的不一样。我们挑几只大只的吃，小只的拿去放生。我们吃那3只就好了，一人1只。去吧，拜拜。好，13只。你们就下辈子投胎啊！你们就下辈子投来这边当小鱼啊！这个塞在这里有没有？伸进去，分开一刀。
不过通常你在西边烤也不用这么麻烦了，就直接烤。对，就直接烤就好，你直接串起来直接烤。反正不要吃肚子就好。对，不要吃肚子就好。我把开始先警察很简单。你还没有关那个？收关。哦，肉菜好香哦。好啊，那就不看了吧。我从那次就再也不洗，那个1天的我就不洗，2天的我再洗。2天1夜的你不洗这样？超冷的。第一次煮饭来看看好不好吃。好，吃饭。饭配火锅。哎，我觉得我饭煮得很成功哎。肉你有在煮吗？第一次煮饭就上手。现在要不要先讲？都熟了吧？差不多了吧？插下去啊！烟熏炉。哦，烧起来了。可以拿起来吃了。可以吗？我们是没有加蛋，然后把蛋跟肉一把进去，做好了蛋。点吧。我们要去捞虾子，他说的。哦，超级亮，有虾吗这？里就有一只虾了，你看到吗？哦，有好多虾，你看这个亮亮眼睛的都是虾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好大只的虾啊！哇，跑掉了！啊，流走了。哦，这里好多小只啊！超大只，超大只！哪里？哦，这里，好多虾，好多虾！哎，这个呢？我操！这好大！哇，夹！你给我整片挡住，这样应该有了。请问，差一点，松掉了！你是不是夹到了？对啊，卡住了。没有螃蟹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好大只哦！那个很好夹吧？超好夹的，他超笨的。来，给我拍。哦，螃蟹丢进去吗？耶，螃蟹。螃蟹跟虾都会打架吗？不知道，等下就知道了。开始死。这走路招没去啊？
2只哎，哇，好大只！哇，喷水啊！为什么你没叫我叫？上来了！哦，下了好多。拜拜。哎，要说夜钓吗？水桶，算啊，晚上钓鱼就叫夜把钓。哦，第1只，第2只，第2只，哦，大只哦，第3只，超级大只。哎，回来外口啊！哦，不要，抓起来，这整个抓住，超级大，比我们吃的还要大。对吧？就是叫我再吃一次的意思哦。第5只了吧？哦，第5只，这2只真的超大只的，对啊，超肥的。你看我的手这样，我就20公分，它大概有个16哦。哦，第几只？哦，比一下，这个大概15。哇，然后我们拍个总值就可以了。超多，超级多，超大只的。OK， 好，要结束了，等一下就要去洗碗了，睡觉。好冷哇，这边好吊点，东西都收完了，准备来睡觉。等一下，你要干嘛？明天早上起来，来蒸玉米。现在15度，然后他没有睡袋。我塞不下。好，那就要睡觉了。明天再来起来钓鱼，继续钓。好了，睡觉喽。现在来煮这2根。好，来蒸玉米。哦，水已经滚了，开始有玉米的香味了，甜了。在
刚钓完鱼回来了，现在换我冲咖啡。这一次冲的是我前阵子烘的卤安达，但是因为放一阵子，没有那么新鲜。但是最近又没有在烘豆子，要把它用一用。那边有猫在叫哎。了。就是这样，所以才会把那个蛋壳也打进去，把壳那个膜超厚。好，东西收完了。哦，东西真的超多。好，结束了。4月中之后就会有萤火虫，然后水会变得很旺盛，会很漂亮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到时候4月中之后应该要再来一次。哦，结束了。拜拜。不多住一晚了，晚上再住啊。我们下次后再过来，谢谢。拜拜。